普通的千仞龙非常脆弱，很快就可以打死。但是变成8星力战千仞龙之后，血量大幅提升，伤口的阀值也变得非常高。以我的经验来看，跟力战王一样，每个部分打完一场，顶多只出现1次伤口。整个狩猎过程被拉长，也导致各种隐藏的问题跑出来，也让我非常愤怒。在解说之前，首先建议把设定中的血量警告关掉，因为千仞龙难缠的都是空中攻击。当玩家注意画面上方的千仞龙时，容易被血量警告干扰，误以为是大招攻击。再来需要更正一件事，之前狩猎解说中介绍的空中转一圈后再慢速冲下来，实际上千仞龙是在转完1圈后就锁定冲下来的地点了。如果要等到最后一刻再使用精准闪避，有几率会因为无敌时间过短，而在闪避过程中受伤。所以最简单的方法是看到转1圈就快速闪避离开目前位置。千仞龙有个很严重的问题，就是很容易让玩家的锁定失效。当我进入集中模式来施展鬼人连斩连断时，就算千仞龙没有离开画面，左下角的锁定标示仍然失效了，导致之后会因为千仞龙突然离开画面而无法及时闪避攻击。所以我在狩猎千仞龙的过程中，必须随时注意锁定是否失效。最后是千仞龙的习性太过于对双剑玩家不利，我在狩猎中常遇到千仞龙会故意黏到这位置，一边是障碍物，一边是有高低落差的高台，这地形对双剑玩家是非常不利的。当双剑玩家进入鬼人化后，往高台边缘进行闪避就会失控飞出去，反过来从另一边往高台进行闪避会变成攀爬动作。这2种状况都会让双剑玩家无法闪避魔物攻击。另一边是障碍物，同样也压缩玩家闪避空间。以下这片段显示千仞龙的狡猾。已经滑下高台了，又马上平移回来。已经飞下高台了，又故意飞回高台攻击猫。持续在这狭窄区域进行战斗。这种高低差的地形对飞行中的魔物有空气墙，所以千仞龙飞到空中再下冲的攻击时间也因为空气墙而缩短，我没办法及时反应。事实上，任何一个魔物只要一脚站高台，一脚站平地，就立于不败之地了。双剑玩家最好放弃，换下一场，真是让我火大到受不了。最后是狩猎力战千仞龙的实际情形。There! That's our target!